发热咳嗽是我们临床最常见的两个症状。那么这两个症状在一起出现发热咳嗽的原因是什么呢？我们最常见的就是呼吸道的感染。那么从病原学上来讲呢，病毒感染是最多见的，其次呢就是细菌和支原体的感染。那么从中医角度讲这个发热咳嗽呢，它分几种情况。一个呢就是感受风寒，就是我们常说的着凉了；还有一类呢就是感受风热。另外呢，夏天呢，我们还有一些暑季的感冒，就是我们所说，你像中暑或者说暑季的着凉、贪凉、着凉之后都可以出现发热咳嗽。那么这几种情况比较常见的。但在儿童这个发热咳嗽呢，它有它的特点。那么什么特点呢？从中医角度讲，就是容易夹杂呢食积，容易夹杂呢惊，还容易夹杂呢痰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，一个我们可能好多家长都会发现，就是说吃多了的孩子呢容易感冒，还有一部分呢，就是说我们这种孩子感冒之后呢，容易咳嗽，容易有痰，那么这加痰。另外呢，还有一部分孩子呢，就是感冒之后呢，容易出现惊风，也就是刚才我们讲的呢热性惊厥。那么这就是小儿发热咳嗽的一个特点。